我是鸟叔。有网友想了解一下美国最近的物价，特别是肉类的价格。我今天呢要去Costco， 然后我跟大家分享一下，看看现在的肉类价格和国内的比到底是什么情况。我不止一次分享过关于 Costco 的视频，这是全美国在做批发零售这块做的最好的。它其实是一个从电子产品到日用消费品、服装、家具、饮料、宠物食品，那几乎可以说美国人的日常生活需要的东西这里都有。你对比一下美国的这些超市，像 Costco 这个超市呢，应该说是生意最好的。它比什么沃尔玛呀、Target 啊，包括 Spring 啊那些，我觉得生意都要好，销量大。关键是什么？因为它是会员制的，每个人进来你没有卡还不行，你必须是会员卡，你才能够来这里购物，因为付款之前都要先刷一下卡。大家想要了解的关于肉类的区域是在里面我们等会就展示给大家。大家这个Costco 其实它是一个平台这些卖家具的、户外用品的，包括装修的都可以在它这个平台卖，因为它这里的客户可以说是全美国主流的中产阶级的这种消费场所，所以各行各业的人都愿意用它这个平台来卖他们的东西或者介绍它的业务。这个区域是专门卖肉类的，这里面有鱼，各种各样的海鱼、猪肉、牛肉、鸡肉、羊肉，大概肉类主要是这几种。美国人的肉类消费量估计是全世界最大的，你看这些牛肉都是这么大一块。这是猪肉，这是它的里脊肉，现在我们看到的价格是3块4毛9一磅在过去呢，这种肉类只要2块多，大概最少涨了30-40%吧。这就是传说当中的 Costco。Costco 目前在国内只有2个城市有，一个是上海，另外一个就是深圳。我估计它的整个体系和模式应该和美国的是差不多的。我现在按照肉的种类跟大家扫一下它的价格，这些是属于猪肉当中的里脊肉，这是排骨，这是五花肉，这是盒装的排骨，普通的瘦肉，羊肉、羊排、羊肉、牛肉碎。美国人大量的把这种肉类搅成碎的。美国牛肉的品种非常丰富，而且价格相差很大。你会看到这种10多块的牛肉，也有几十块的牛肉，都是几十块美元。所以有时候你要买那种特别好的牛肉，那随便一盒就